看到杨柳台风过境之后，台东市区是满目疮痍，多处街道路树倾倒，还有工地鹰架脱落，摇摇欲坠。而富冈渔港也是一片狼藉，海面上漂浮各种渔船用品。周三的狂风暴雨，一共造成台东约3万户停电，台电人员是陆续抢修，预计在周四深夜之前全数复电。而绿岛船班在周四一早也将恢复行驶。 厚厚的水泥围墙不敌风吹倒塌，砖块散落一地，工地鹰架大片脱落，在空中摇摇欲坠。还有护栏被吹断，铁皮破损，甚至连台东县政府的电动门也不敌强风倒地。 街道上整排路树幸存的只剩零星几棵，清洁队与国军出动，分工合作恢复市容。昨天风雨稍小的时候，我们的清洁队就已经全体出动哈，我们大概预计明天就会全部把它畅通了。这个特别从条例里面也将台东县列入我们这次补助的这个县市里面。 台东13号经过杨柳台风侵袭，灾情不断，约有3万户住家停电。经过台电人员陆续抢修，预计在晚上11点以前全数复电。另外，画面转到富冈渔港，也是一片狼藉，水面漂浮着各种捕鱼用的工具残骸。下面，渔民同心协力，用吊挂方式打捞雪下的渔具。而绿岛船班14号一早恢复行驶。货运业者忙着运物资到2个离岛，货运量是平常的2倍。虽然有民众还是趁着天气晴朗到绿岛观光，但台风过境，台东和离岛各地居民忙着恢复市容，希望早日回归正常生活。记者刘彦翔台东报道。财经新闻不漏接，赶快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